近来一段时间，老王的膝盖总是有疼痛感，右边膝盖又肿又痛，无法动弹，足足一上午才缓过劲来。出现这种情况让老王很疑惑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难道就是传说的痛风了吗？膝盖疼是痛风的一个表现症状，但是却不能说膝盖疼就是痛风。膝盖疼的原因有多种，痛风可能只是其中的一种病因而已。所以当膝盖疼痛时，我们不能就直接断定这是痛风发作。判断是否是痛风的两个表现，一，尿酸浓度是否偏高，痛风必定高尿酸，尿酸高是引起痛风的最直接原因，同时尿酸高又是痛风最明显直接的症状，可以直接从尿酸浓度是否偏高来判断是否是痛风。生化检测正常尿酸水平内，男性150到350微摩尔每升，女性100到300微摩尔每升。二，是否伴随症状由痛风的症状引起的膝关节肿胀、疼痛、皮肤暗红，同时患者会经常感觉到关节酸痛，累积到全身都有可能发生相应的症状出现，这是痛风性关节炎的症状。怎么样可以加速尿酸排泄呢？一，马齿苋加葛根配料，马齿苋、葛根各取5克，茯苓、菊苣、百合各取4克。制作方法，将原料洗净切碎，装入纱布袋内，入锅中清水煎约50分钟即可。主要作用，能够抑制黄嘌呤氧化酶，有降低尿酸和三酰甘油的作用，抑制尿酸生成。二，马齿苋加山楂配料，马齿苋15克，山楂10克，荷叶、紫苏、天麻各5克。制作方法，加沸水冲泡5分钟即可饮用。主要作用，该茶含有茶多酚和维 C，可以预防痛风发作。山楂味甘带涩，富含丰富的蛋白质、钙、铁、磷等营养元素，具有清湿祛风、降酸、利尿的作用。三，葛根加白术配料，葛根20克，白术10克，大米100克，牛奶500克。制作方法，大米、白术淘洗干净，加水旺火烧开后，改用小火煮成粥时，倒入牛奶搅匀，继续用小火熬煮约40到50分钟即成，可直接食用，也可根据口味加糖或盐。主要作用，利尿排酸，健脾利湿，专业调理，止痛加降酸加补肾，缺一不可。上述方法可以有助于缓解痛风症状，平稳体内尿酸值，但是如果想要将尿酸恢复到正常值进而摆脱痛风的话，建议可以选择专业的中医疗法，中医具有药效析出稳定、无毒副作用、无依赖性等优势，而中医临床药物较多，从药物成分组合、口感适应度、尿酸稳定值来看，备受好评的则是始于1895年的清正风同饮，在使用后均能起到止痛降尿酸的效果，并且90%以上的人群尿酸值也可长期稳定在300左右。此方主要成分有乌梢蛇、附蛇、龙眼肉、木瓜、葛根、茯苓、枸杞子、薏苡仁、山药等，均选用了止痛降酸补肾的中药材，三者同治效果更佳，而且此膏滋中添加了木糖醇，可以避免部分人群对于中药味的不适。我们化水调服，由稠变稀，药性较缓和，但药力非常持久，从咽喉往下顺延至身体的各个部位，调节五脏，缓解疼痛。从选材熬制到收膏封瓶，每个环节都通过了卫生局和食药监局的审核，可放心使用，无任何毒副作用。现在是互联网信息时代，手动网络即可查找到相关信息，邮寄都是没有问题的。温馨提示，痛风是一种代谢性疾病，能控制也可以根治，因此饮食是痛风患者需要时刻注意的关键问题，但并不等于说终生与酒肉无缘，只能靠吃糠叶菜艰难度日。一，急性期痛风患者应严格控制高嘌呤食物的摄入，尽可能的远离酒肉场合，因为在此阶段机体处于易损期，尿酸极易形成结晶并在体内沉积，高嘌呤食物的大量摄入
会引起体内尿酸骤然升高，大量尿酸盐在关节腔内沉积，会进一步加重急性痛风性关节炎的症状，起到雪上加霜的效应，造成痛风性关节炎由急性转为慢性。二、缓解期痛风患者血尿酸水平会有所升高，但机体对尿酸的耐受能力也有所增强，此时治疗的重点是尽可能将血尿酸控制在平均值以内，即男性血尿酸水平应小于300微摩尔每升，女性应小于200微摩尔每升。如果血尿酸能够维持在该水平，则患者饮食控制可适当放宽，可选择虾、螃蟹、乌贼等中等嘌呤含量的海产品及牛肉、羊肉、猪肉等肉食品，只是不能多吃。